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他发怒了吗？那么在民进党中常会上传出呢，他火杠柯建铭，怎么回事呢？来看我们的特别报道。 压力到底有多大呢？来看对于不分区立委的辅选责任区，那么昨天民进党首度召开辅选会议，结果出席率只有六成。那么会中就传出党团总召柯建铭就建议说，与党中央要注意一下危机处理。好了，这么一讲呢，让党主席蔡英文一度 暴怒，那么现场有人形容说，哇，这好像是武则天一样。不过今天呢，这两个当事人柯建铭跟蔡英文，他们刚好共同出席了姓柯的跟姓蔡的这个柯蔡宗亲会的活动，两个人呢不只是握手大和解，也澄清说昨天的气氛没有火爆，只是对选举求好心切。 苏贞昌过64岁生日，子弟兵送他的礼物是这个行李箱。那去辅选了，然后一出门就要3天5天，你看多么辛苦。生日还惦记辅选，但前一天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蔡英文第一次召集排进不分区立委的名单34人开辅选会议，不止苏贞昌有行程强碰缺席，出席率不到六成，会议气氛也跟着怪怪的。 传出当时党团总召柯建铭建议要蔡英文注意危机处理，譬如老龙今天问题应该要有窗口才知道政策怎么说，但蔡英文立刻反问危机处理哪里不好了，还说他现在是所有人的箭靶，只要有人发言错了都要他承担。柯建铭再回说总统候选人本来就会被骂，而且以后还会被骂更多呢。 党内有人形容现场气氛硬碰硬，还说蔡英文好像武则天。我觉得武则天这种讲法蛮封建的，不适合民主进步党的这种观念。两位一般激辩是吗？我们内部讨论不能算是激辩，但是我们是有。 对同一件事情有不同的看法，我觉得是一个健康的讨论。异口同声，没代志啦，但好像命运有安排，这天正好都出席这场柯蔡宗亲会场合。自古有传言，柯蔡两姓本是同宗，柯建铭、蔡英文又有同党情谊，为了选战相煎何太急，当然要握手团结，拼下去。三立新闻杨秀晶、江一宏台北报道。